坐10个小时的飞机转来转去，现在已经到了布鲁塞尔了。你可以看到这是充电座，要骑脚踏车自己边踩边运动边充电，非常环保。我们已经坐了10个多小时的飞机喽，现在在一个空无人的机场巴士站等98号巴士，要准备去民宿，希望我们可以在11点钟之前抵达。可以看到海边的灯光漂亮。现在坐公车，等一下还要再换电池。我们现在前往山上坐小巴，然后要去念太极跟去吃日本料理。其实你只是没有认同，有不是看到柠檬，因为它会长柠檬。这个就是可以看到整个尼斯的山下。Ouais, c'est ça, ouais, mais c'est ça qui est bizarre. T'as vu l'air de l'hôtel, quoi? Il y a un exceptionnel, hein? Ok, il y a une belle vue, mais. 哇，好香的玫瑰花哦！这是教堂的花园，玫瑰花墙都开了。刚刚我们在公园做完简单的太极跟拍打，我这几天落枕痛苦，那个可丽姐有帮我通血脉一下，又比较好一点点。这样介绍姜汁撞来日本人的点心，介于奶酪跟豆花之间。没有，我觉得不是奶酪吧，偏奶酪。天然哦。这里是假草皮，很多人都会躺在这边度过下午。然后他们小孩子的游乐器材很有趣，是大鱼湖。然后那个章鱼下面就是我们在CK曾经看过的荡秋千，那么多人可以这样一起玩，感觉好晕哦，不断旋转。我们在进行拍打太极气功治疗法，拍完之后的养生结果就是把淤血打出来，你可以看到有紫色一块一块的。要数100多数。我们研究起很有趣的手势，可以自己旋转出不一样的样子。看荧幕上在做教学。我们看过最美丽的卡布奇诺，请问凯莉卡布奇诺的法文要怎么讲呢？Cappuccino 哇，讲话真好听。这个叫做巧克力意大利，Chocolate Italian，Chocolate Italian， 喝喝看怎么样？好像，很难讲。怎么说？啊，很像加了勾芡的巧克力。就是牡蛎，这个就是大小1号、2号、3号。那你们要吃最大的啦，最大一定好吃。然后这个就是壳类的东西，那这个就是给你配好的。哦，哇，非常的专业。对，价钱也惊人哦。你到时候你就是要用这个实验。这是有名的未来海岸。这就是蔚蓝海岸豪宅的门，以及它的墙，也就是你看不到它的房子，这就是超级有钱人。这个豪宅前面有贴一个布告，叫熊胚 Mesa， 叫做就是狗非常的凶。这是一个私房的景点，步道可以下去，然后很漂亮的一个公园步道。这里的海岸好奇怪哦，感觉是一种
这像软木塞一样的感觉堆起来的，所以踩起来的地都是陷下去。你看我的脚都是陷下去的，很软，是一种很奇特的海岸。我要来海边踩踩脚，希望我不要掉到海里面。这水还蛮大的，所以这些东西应该都是从海浪上冲上来。好了，我来了，来踩水了，超冰的。真的很开心，这次来欧洲玩，觉得好像做了很多人生本来没有意料自己会做的事情。看一下美丽的海景，你看它的海水的颜色真的很漂亮，而且我现在还是在没有阳光的地方，有阳光的话海水。而且好方便哦，它这里不是沙，踩完水上来只要把海草拿掉就可以穿袜子，怎么这么方便啊？脚底就是粘着一些海草而已，拍掉就好了。你在海边练太极，然后刚好风吹，这些东西就会随风飘落，有没有？你们超下武侠片，拍打气，治脖子扭到。这就是海边散步大道。我们来这边看海胆，可以看到海水里面有一些黑黑的东西，一点一点的，那个就是海胆，不容易看到。看到黑黑的一点点的海胆哦。